好的，那我们今天就正式开始了。阿姨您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Edward。最近呢有一个新名词啊，在中国内外是广为人知啊，就是走线。今年以来呢，有大量的这个中国偷渡者，也就是所谓的走线人，他们穿越中美洲的热带雨林，经过美墨边境偷渡进入美国。美国的政府和媒体呢，也纷纷对此表示关注。在推特上，我们也看见一些关于这个走线人不遵守秩序方面的一些留言。另外呢，据美国执法部门不完全统计，今年呢已经有超过4000多名这一类的这种非法移民，来自中国的非法移民在穿越边境的时候被捕，是去年全年的2倍多，并且呢，拜登政府已经出台了新的规定，就是在5月12日，好像，他限制从第三国进入美国的人来申请这支庇护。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看到美国执法部门最近也逮捕了多名这个民间越监，指控他们以同乡会等侨民组织的名义经营中共的所谓海外警察局，暗中接受中共的指示、监控、打压和骚扰这些异议人士。您前几天在台湾的这个《政经最前线》节目中，已经对此做过一些简要的点评。那么我们现在还是想希望您能够更加全面深入地为我们来分析一下。最近美国做出了这一系列举动，包括对这些身兼侨领和匪谍的人的打击，以及应对这些大规模涌入的走线人这一系列举动的这个，以及这些现象来龙去脉。特别是说这些现象将会对于美国的这个华人社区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它对于加速排华的进程是不是会有比较大的一个影响的作用？谢谢。这个非法移民向来是抓得不严的，就是其实大多数情况下是形同虚设的，就是你要偷渡到上海，比偷渡到美国要困难多了。从你荷兰到上海了，你的卡子比墨西哥边境的卡子要严格多了，所以走线其实是一个很容易经营的事情。你最容易部分就是到了美国边境以后，按照美国警察平时执法的方式，实际上你进去以后就是可以通行无阻。再加上美国的社会福利体系，进去以后其实搞到一个比沦陷区很农村户口要好得多了，医保和工作机会又是非常容易的。对，这里面唯一缺少就是，了解各方面情况的专业集团经营，像以前就是，比如说像陶杰曾经描绘的黄金冒险号那样的民越的职业偷渡集团，因为民越人是惯于走海的，到东南亚的地方也是有年头的，那种专业性的组织是很早就有的，只不过这个组织一般来说以前是不大会扩展到他们同乡以外的地方，也就是说，比如说像安徽这样内地，你玩这一套多半是玩不来的，因为你没有。你不了解相应的信息，没有相应的关系人、接头人，但是只要有利可图，制造出这样的集团一点都不困难，只要给钱，建立一个相应的经营体系是非常容易的。其实美国在19世纪末期也没有非法移民之说，就是只要买得起船票，到了美国都是合法的。非法移民渐渐开始，非法移民和合法移民的区别。也就是第一次世界大战以前不久才刚刚开始的，而且一直是极其松，管理一直是极其松懈的，大多数时候就没有专业化的管理机构，而美国民间社会又对移民的宽容态度，非法移民的宽容态度是非常大的，无论报刊上是怎么说的，其实更不愿意接纳移民的肯定是欧洲人，而不是美国人。而同时，美国经济无论是以前19世纪还是现在全球化时代，很大程度上是依靠非法移民来维持的。没有从墨西哥来的技术工，普通美国人的生活和补给都要面临着很大的困难，至少要提高很多成本。所以，整个社会对非法移民的存在是采取的是默许态度。
当然，大多数非法移民是从墨西哥方向，是从中南美的方向来的。但是你只要建立相应的集团，从任何地方运非法移民过来都是不成问题的。按照他们发现的那一部分非法移民的数量来推断非法移民总体数量，它当然也是不靠谱的。同样，拜登政府所说的那些都是虚应故事，就是实际上政策的变化很少会真正落实的，因为相应的机构并没有这样的准备。就是说，无论政策怎么样，实际上大多数黑下来的非法移民并不会遭到逮捕和起诉。即使是国家的政策变了，这个政策变只能够影响到接近封顶的极少数人，大多数仅仅是为了讨生活的那些移民，的非法移民，其实基本上是大张旗鼓、理直气壮做的，完全不像是在做犯罪生意，犯罪和违法生意，基本上是公然行事，并不会因为总统说了什么或者是做了什么，就实际上的行为模式就会有所改变。但是非法移民的社区性就是另外一回事了。他的经营非法移民的组织必须要有在地的接应者，这在地接应者很可能就是对廉价劳动力有需要的那些，经常偷税漏税的产业。接受这些非法移民，他们的非法性，他们不容易进入正常社会，也不容易找到正常的工作，所以可以长期赖受这些半奴隶劳动式的工作。像其实这是全世界普遍存在的，比如说柬埔寨难民到泰国去，就经常从事本地人不愿意从事那些危险的海上捕捞事业，然后美国的媒体把它夸张的称之为是现代奴隶制，其实这只是个程度性的问题。欧洲、美国的非法移民和当然法治对比较健全一些，得到待遇也比较好些，但是相对于本土人来讲的话，也肯定是这个样子。比如说，以前就有一个不大知名的美国作家写过《我的菲律宾奴隶》这样的说法，就是他就是讲一个从菲律宾来的移民一辈子都像是封建家仆一样为他的家族服务的故事。他觉得这样的人其实跟奴隶差不了多少。其实这个人还不是我刚才说的非法移民，身份或比走线非法移民要硬得多了。当然，这些人当中也会有如果有足够的冒险精神，在机会比较多的地方，也会有一部分人出人头地。但总的来说，华人，在非法移民，在美国非法移民中的占比不算很高。照非法移民的生存方式来讲的话，他们到美国或者到洪都拉斯或者是危地马拉，差别都是不大的。非法移民走不了高技术、高薪工作的那条路线，只能凭着自己的忍受低薪工作的灰色地带工作的耐性积累一笔钱，比如说将来去开一个杂货店什么的，凭借自我压榨和自我剥削的能耐，比那些晚上1到4点钟就要早早的下班，那到了安息日一定得去教堂，周末要一定要跳舞出去玩，稍微有一点积蓄就要去海滩跟女朋友约会把钱花光的本地人、拉丁人来讲的话，他们可以积累下更多的钱，做小生意能够做得比较大，但基本上来讲的话，到这一点就到这个层就到顶了。这是平淡无奇的华为的规划移民，他们跟所谓的华人社区，是没有直接关系的。华人社区其实是有 N 多种的，最古老的华人社区就是越人，比如说南越人在19世纪末美国给制造出来一些堂会，现在大部分都已经不存在了。其中，说英语说的比较溜的那些晚辈的子弟，在二战时期和冷战时期，美国社会开了一道门的时候，大体上就已经消失在美国主流社会当中。只有他们留下一个姓氏或者诸如此类东西，还保留着祖先身份，但他们十之八九所谓的香蕉人，就是既不会讲汉语，也不懂得中国文化。甚至比如说，中国统战是需要的，比如说从香港、新加坡出去，一二代人的子弟，到不了30代人，这种人已经不会说汉语了。但是隐隐约约对香港或者新加坡还有一点记忆，同时也能够经营中国方面赚钱的生意，这种人比较适合主持一个项目，跟白区长合作。但是
即使这种人，他的心理模式都是乡下人的心理模式，跟普通印象上的所谓华人，就是改革开放时去润出去，自己跟自己的青年时代还是在沦陷区度过的，思维模式还没有改过来，那种行为模式还没有改过来的人不一样。这种人，这种改革开放人能够从事匪谍工作是也是比较低级的。但是再往下，30代人以下，比如说。50年代规划的排华法案取消以后，借助二战和冷战机会，讲英语子弟融入上层社会，差不多这种人会在50年代，艾森豪威尔时期，就还这工薪阶级日子最好过时期，买洋房、娶白女，他们的子孙后代就很难。到现在这几代，已经经过多次联姻，已经不存在华人社区了，他们的华人社区性已经不存在了。今天可以称之为华人社区的大部分人口，其实就是我刚刚说的改革开放人。他们像穆斯林移民接管了波兰移民留下的旧城区一样，接管了南欧人移民、意大利移民留下来的像法拉盛这样的区域，那里面房子都不是他们修的，有很多是历史已经超过100年的老建筑了。他们在这里也是临时安居一下，分化正在不断展开。这个人，这样的人口集团构成了今天华人区的主流。这个华人区之所以存在，是因为他们大多数都是中文讲的比英文溜的那种人，但他们的子女恐怕就不是这种情况，恐怕就是跟很多人的误解相反，就是现代美国的教育制度比19世纪的教育制度，尤其是公立教育制度，同化的速度要更快一些。像以前意大利人那种3代人才会学会说英语，以至于祖母只会讲意大利语的祖母和不会讲意大利语只会讲英语的孙子无法交流，结果在60岁才开始执掌英语学习班这种事情，现在已经很少见了。基本上同化的过程，至少是英语化的过程，在初中小学年龄段就已经完成。普遍的情况就是，即使父母是讲汉语的，子女到初二、初三的年龄的时候，已经基本上不会讲汉语，更不要说是不认识汉字，都等不到第三代了。只有特别有心的人，比如说像马来华人那种专门把子女送到华语学校的人，他们的华文化的背景是没有办法长期保持下去的。所以，华人区散居的速度比其他任何区域都要快。像法拉盛自身就是一个全无组织性，像中国所谓城市一样，它没有自治式的任何组织，也不像是以前的波兰移民和现在接管波兰移民旧地方的穆斯林移民那样，它有自己向心力，有自己的社区领袖，是一个，它就很像是一个没有县委书记和县委大院的外省小县城。体现了没有共产党管理以后，法人社会非常什么样子？有地下党组织、黑帮之类的都不能笼罩全局，台面上的事情都是一塌糊涂、自由散漫的。走线的移民会进入美国以后会到什么地方呢？他们是有组织、有接头人的，有很大一部分接头人大概就是这样的华人区。这样华人区的刻薄而黑心的老板，开餐馆的或诸如此类，需要那种长时期工作啊，待遇不高，比如说在后厨打工那种廉价劳动力，他们接受了这批人。另一些不是有这种接受对象的人，他们从事工作就会非常可疑了。一般来说，英语不好的移民是找不到像样的工作的，是找不到比较体面的工作的，他们很可能就会去从事比如说大妈农场或者诸如此类东西。招募他的人，通过人社集团招募他的人，指不定就是西南边境州的大妈农场。以前不是爆发过大妈农场华人相互射击的案件吗？这大概就只是冰山一角。华人适合于这样的工作，这样的工作非法，待遇低，大量使用现金，可以囤下大量的现金呢。当然也可能包括匪谍为自己招募预备队这种事情，但是这个重要性不大。就像我刚刚说的一样，匪谍的主要工作是不能由这些层次太低的人来办理的，他需要有李文和那种层次的人，
最好不是沦陷区出生的人，香港、台湾、新加坡出生的人都要好，相对来说好得多。像福建黑帮找到那些游行时候去打架的、举牌子啊，是拿几百块钱是翻译胡锦涛或者是打倒蔡英文那种人，那都是层次很低的，就层次很低的临时工性质的角色了。情报机构就是旧白区党，就是我们要注意，旧白区党是狭义的，真正意义上的、具有精英意义上的旧白区党，不是出身是编户齐民，是新中国的自己人，所以由公安机关管的那种人，就是周恩来和叶剑英那种意义上的白区党。他们在中南美洲经营，经营的对象也包括一部分贩毒的黑帮，主要目的是像东南亚、在越南那些地方一样。通过贩毒来筹集经费，支持比如说像新人民军这样的极左派的恐怖团体，为他们提供军事训练，这方面的工作往往是由朝鲜人承担的，因为朝鲜人这方面比较专业一些。这些计划如果成功的话，那就可以制造出，比如说像厄立特利亚民主解放军，或者是提格雷人民解放阵线那样的小型武装，颠覆墨西哥和中南美洲的政权，制造出很多亲华和亲朝鲜的卡斯特罗的。但是这样计划基本上是，由于天主教社会的抵抗力还是相当强的，所以基本上没有成功。由此留下来很多帮派，在改革开放时期，中国对外政策逐步趋于谨慎以后，自己就变成了黑帮大佬。例如，一度被共产曾经由共产党执政，由中国的合伙人之一奥尔特加家族长期执政的尼加拉瓜，就布满了这样的黑帮企业。这些黑帮企业，我们要注意，这样企业的组织模式跟沦陷区大部分地方的县城是有很多相似之处的。缅北那些亲华派军阀的行为模式也是非常相似。大佬垄断的那些主要的行业，比如说酒店呐、歌舞厅之类的行业，在那里面可以公开的执行国家法律所不允许的行为。如果比如说嫖娼啦、赌博啦，诸如此类的活动，以此来吸引顾客。他们得到的经费就是由这些大佬，这些大佬往往是某一个酒店是由县公安局主办的，另一个酒店是由市公安局主办的，还有一个酒店是由省厅主办的，诸如此类。基本上，诸如此类的项目都有官黑合议的黑帮来主持。奥尔特加政权就是桑蒂洛政权在民主化下台以后，他的大量官兵和干部，像缅北的军阀白所成他们那些，彭家声他们那些军阀一样，大部分都转型为从事一些黑帮企业。这些黑帮企业是国家法律经常管不到的，具有半军阀性质，有自己的安保人员的。所以他们经常可以走私贩，包括同时包括走私贩毒之类的活动，而且可以通过自己打手，这些打手往往就是以前的桑蒂洛政府军或桑蒂洛人民军，或者是中国朝鲜赡养这些极左派游击队成员，依靠来打手来从事他们的非法交易，执行他们的帮规，在所在社会里面就像是一个毒瘤一样。南加州的枪跟黑帮有关的枪击案，有一部分就是来自于这样的帮派。但是，这又涉及一个自发秩序问题。不仅在一直是由冷战政权掌权的墨西哥政府，甚至在桑蒂洛政权经常还能够复辟、能够重返总统之位的尼加拉瓜，像这样的黑帮企业都没有像是在中国或者是缅北那样构成社会的主流，而是总的来说，几十年的趋势是逐渐削弱。这个里面的原因，就是因为在哪怕是在没有健全法治的情况之下的野蛮资本主义生产的情况下，其他的非红色黑帮背景的其他企业还会逐步生长起来，形成自己的自保能力。尤其重要的就是在拉美的情况下，他们可以找天主教会作为根深蒂固、实力雄厚的天主教会作为靠山的。就像意大利南部的情况一样，结果是共产党的黑帮被天主教会和黑手党打败了那种情况。即使在尼加拉瓜，
由天主教会幕后牵头指使小民营小企业协会这些，他们所代表的都是后共产主义时期，并不是被共产党人权打土豪分田地的那些老资本家，那些人恐怕早就逃到美国去了，而是共产党政权倒台以后，民主化改革以后重新产出来的草根企业家。这些人在1990年的时候还是完全不成气候的，经过30年时间，他们已经发展成为足以跟奥尔特加兄弟和桑蒂诺政权遗留下来的黑帮企业平起平坐的力量了。在缅北那些军阀领地，你就看不到这样的组织。主要原因恐怕就是因为离中国太近，而且社会上没有像天主教会这样的名门正派跟民间小企业撑腰。在沦陷区，情况比起缅北还要糟糕，所以这三方面情况基本上就是自发秩序的一个实际演练场了。这些黑帮企业家半黑半白，经常从事非法生意黑帮企业家，他们跟中国白区党的传统关系还是有一点的，至少是有一些，比如说走私武器这些东西。有很多这样黑帮是惯于用便宜、非廉价的中国武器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的父辈和祖辈曾经有过马来人民解放军和叶剑英那种关系。现在在经过邓小平当政没事以后，这种关系已经淡化了。但是就像是普京的俄罗斯仍然会跟古巴和越南做军火生意，因为共产主义时期他们都是苏联老大哥下面的盟友，所以商业模式，特别像武器走私这些比较敏感的商业关系，他们经常还是存在的。这些黑帮往往像缅北军阀一样，喜欢用便宜的苏联武器，或者用朝鲜产的3代版俄制武器。但是这也是他们在江湖上势力趋于相对萎缩的一个原因，就是这些武器质量在北美的黑帮江湖当中是占不了上风的，主要就属于中国武器和朝鲜3代武器在后冷战时代一直是处在越来越相对落伍的状态。如果中国要在海外采取行动，要搞暴动活动的话，现成的合作对象应该就是这些人。白区党有他们的传统的老朋友，这些传统的关系是能搞出来的。比如说，我要在美国搞暴力活动的话，我首先想到的就是出动那些跟白区党有关系的墨西哥黑帮或者是中美洲黑帮，通过贩毒集团和贩毒团经常使用的旧路，越过形同虚设的美国边境，把他们挪几个集团到美国来从事一点活动。当然，这样做就会跟FBI 或者是美国其他执法部门发生正面冲突。美国的就自从911事件以后，美国成立国土安全部以后，信息整合能力是大有进步。我们要注意，就是经过伊斯兰国的挑衅以后，就是像以前巴黎事件那样的恐怖事件，和里根总统那个时代经常发生的，在欧洲甚至更不要说在中东各地经常发生的以欧美人为目标的恐怖袭击、劫机案、劫船之类的，基本消失了。这其实是西方国家情报整合有所升级的象征。伊斯兰国现在的活动基本上已经不在主要活动已经不再针对欧洲，而是主要把欧洲当做一个招募干部和筹款来源，也就是针对这个形式而言的。这个形式跟共产国际五大以后逐渐把注意力撤出欧洲，转向东方的趋势是一样的，都是有其现实原因的。所以我觉得，白区党现在即使他调整政策恢复活力，他要举行暴动或武装行动的能力是超不过伊斯兰国的，所以要从中美洲或者是其他地方来调派黑帮进入美国，基本上肯定会引起战争或者是类似战争情况。他只可能在战争前夜开始采取这些行动，是肯定会暴露的，而且会迅速导致中美之间的战争。中美在改革开放之间的形成现在这种关系之间是有很多默契的，其中默契就包括邓小平所采取那种不在美国境内搞活动。后来在江泽民、胡锦涛时代以后，这些活动渐渐恢复，但是主要是侨民活动以及收集技术情报、策反西方技术专家、
偷取基础情报的活动。在可以预见的暴动当中，现存的华人社区因为它的战斗力非常差劲，是发挥不了大作用的。100个华人黑帮打不过一个墨西哥黑帮，这是最明显的基本事实。从来没有在哪一个时代华人黑帮跟其他背景的黑帮斗争的时候能够赢的。像法拉盛或者是诸如此类华人区存在的一些黑帮，以及跟他们经常合作既合作又斗争的地下党，这些地下党往往是由蝙蝠齐名的部门，包括公安部门派出来的，跟真正的匪谍部门是有区别的，也就是说战斗力要差得多，都不可能跟白区长完全有能力导出来那些墨西哥黑帮相提并论。所以这些华人区正确的用法就是当着奶牛来用。你的英语不太好，学历也不太硬，在美国你是很难受穷和饿死的。只要你肯勤奋工作的话，技术水平再差的话，你分一个小康也是很容易的。但是再往上走，分到精英，哪怕你是非常名牌大学出身，玻璃天花板是很明显的。到这种情况下，你会想到祖国的政治教育还是有道理的，美国确实也就这样啊。在这种情况下，你就很容易被白市场招安了。上层人士能够接触到技术情报，你就可以偷情报。中下层人士，你别人没有钱，你总是有一点的吧？美国的小康之家，谁睡都是有点钱的吧？而且华人很容易跟美国白人、黑人不一样，他不会把那些钱呢捐给社区，不会用来从事公益活动啊，不把这些钱攒下来，甚至还被偷税漏税，攒的钱会落到谁的手里面？白区长手里面。白区长用这笔钱来招募墨西哥黑帮队搞活动，你负责当奶油。等闹出事情了，引起官方的镇压和民间排华的时候，你这些法人区就被整个铲平了。但是实际上你的暴力活动的能力非是很差的，基本上能够采取模式就是这些。可能有一些走线的黑帮是比如说公安局或者是各县地方强力部门，他们自己就像缅北军方一样，就是准黑帮为了捞钱这啊制造出来的。本来行政级别比较低的城市，自己的生力能就是很弱的，他们往各方面都会捞钱的，歌舞厅、酒店这些地方都会捞钱的。如果本地的失业人口很多，组织一个黑帮可以分享以前福建黑帮才能够得到一些走线利润的话，那么我派我的人安他进去作为我的一个利源是完全可能的。但是这样的部门就像是主管海外警桥事务所的公安部门一样，勉强也可以算匪谍，但是他跟我们真的意义上匪谍，比如说就是像李文和那样偷技术机密的匪谍，像墨西哥人民军或者马来人民军那样能够搞暴动的匪谍，有专业情报机构负责的匪谍是有区别的，只能看成是非常外围的针对蝙蝠齐名的组织。这样的人操纵幕后操纵走线活动并且从中生利，那是应该说是非常容易的。以前没有这么搞，恐怕只是因为太土鳖了，并不了解美国法律制度和设备情况是多么宽松。了解以后，再加上城管连对摆摊子小贩都能够蚊子腿上刮下肉的能力，走线这波人在美国胡乱打工，从他们身上能刮出来钱，总比这点蚊子肉要多。所以参与经营，在已经有的黑帮企业生态当中，西门庆企业生态当中又加上一波，也是有可能的。这些人当然也有可能被招募来充当一些抗议蔡英文或者翻译福鼎号的低级匪谍，但是我认为除了交钱从给让白区党来中用他们的钱从事其他活动，或者是从事这些 跑腿的外围的低级活动以外，基本上他们没有能力胜任其他的活动。他们比如说如果到了美国以后再组织黑帮，那就可能是像黑煤窑一样为从事非法活动刻薄劳工的华人企业家用棍棒和铁丝网殴打他底下那些关着他地下室那些非法劳工，维持奴隶劳动的纪律这样的活动。这些人就像柬埔寨、老挝都有很多这样企业，他们从沦陷区来招工，招到那里去，然后在那里实行封闭式管理，谁也不能跑出来，所有的钱都有老板克扣起来，谁想跑就被保安用大棒和铁丝网来控制。这些走线人是可以从事这样的工作的，
但是更高级别的工作，要跟其他的黑帮做斗争，或者是从事更具有暴力性工作，他们应该是不能胜任的。他们能够胜任的武器，也就是沦陷去黑心企业那些能够使用的棍棒呀、刀具啊那类型。